九十，圣经罗马书十章十四到十九十。感谢上帝，因为恁前做罪恶的罗卜，阿爸甘心顺从恁，所以迄个教训的规模已经得到超凡发二罪，就做伊的罗卜。我因为恁百体万六，就照人事来讲，因为亲像恁卖用恁的百体变作误会，不法做罗卜，比较不法，当就照安尼用恁的百体。骗予伊做奴仆，去到真实。先去读一下，咱做伙来读《经文》，《经文》是《哥林多后书》五章十四节，咱做伙来读大意。所以要打仗的人，就是最凶的，有诶代志一定袂记，大多变成新诶。大家站立，站立来听圣华经。谢光辉。